他们在等了挺久。MYKD 啊喂，Hello， ，Hello，听得到吗？可以啊。听到。好，我有吉他哦，OK，，but 我现在蛮紧张的时候，don't charge me too hard。No，没有，我们这里不 judge 的，全都 OK OK，的。你放松，那个你准备好就可以。爱情怎么了吗？卢广仲的歌。爱情爱情怎么了吗？哦，你是歌你名，歌名。哦，歌名，好的，OK。收到。夏天好像不曾离开，定是因为为你辽阔的天空，可惜你忘了抬头看我。世界怎么了吗？我们怎么了吗？好了，生气，怎么了吗？